惊。你以为我杀人了？人无死，只是爱花，不一定爱杀人。太久了，你以为只是点么花就能医治我的伤势？明雄原以为霸王献花，我要女人的花，男人无用。又不够，小五村你又过去回你你需要就将我的花吸到，你真以为我需要这种物件疗伤？像我骨子里，你的牺牲不过是我们的趣味。我早就知道了。桥边像何人自己孤身，一开始你无一定爱女人的血呀。在高明雄随主管献血时，你才这样说。你一开始就知晓，那是怪血。你既然知晓是假，为什么要被放回？因为你爱，所以我就服你，就变明的我无需要。哼，我最无需要的是你的同情，这不是同情。我无想将你当成小人，小弟，未将你当成主人。我竟无想教你什么？你这什么意思？我想将你当作朋友。所以，无论你需不需要，你爱，我就服你。以我论高，你不配做你的朋友。无需要你的心动，你不必心动。就亲像你短胸的花一样，只是足以为师。你为霸王所做的霸业，不假是足以为师。慢，说巧。